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举肉。这次要讲的主题是从彰化看文化，这些国家的彰化该怎么说呢？首先，彰化的英文不是叫 dirty words， 而是叫 swear words 或是 curse words。那也有些人会用 f words 来形容它，因为 fuck 就是 f 开头的字。构成彰化最主要的原因有两个，第一就是你的语调和口气要够狠。不信你试试看，用温柔的语调来说彰化是什么感觉？比如说，干你娘鸡掰，你是在夸小，你看对吧？是不是一点威力都没有？第二，骂出来的东西要让人家感到不舒服，这时候就跟口气无关哦，所以你不太可能会听到有人骂出“送你一千万呐”或是“我女朋友借你干呐”，因为呢，你听了反而会很开心，这样就无法达到彰化的效果。当然，不同国家会有不同的彰化文化。美国人的自尊心比较高，所以美国的彰化比较偏向所谓的个人式的人身攻击。也因为基督徒的比例较高，所以对他们来说，干掉他们的神也算是一种侮辱。像大家最常听到的 ，fuck you， go fuck yourself， son of a bitch， Jesus Christ， God damn it， holy shit， go to hell， 或是 nigger 等等的。但是这些都不够脏，在美国最脏的脏话其实是 cunt， cunt 就是女生下面那个地方，其实也没什么，但是对美国人来说， cunt 这个字会比 fuck 还要严重，所以千万别乱使用哦。欧洲人爱干净，所以他们的脏话呢就比较偏向骂对方是不干净的东西，像是大便啊、狗屎等等的，但是也一样是属于个人式的人身攻击。像是法文的 merde、putain 或是德文的 scheiße 都是大便的意思。那如果你要干掉意大利人呢，你就可以骂他 pezzo di merda， 就是骂人是一坨大便。不过说真的，我觉得欧洲这边的脏话呢，对我们台湾人来说只能算是小咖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日本，一个拍 A 片跟黑道都合法的国家，出乎意料的竟然没有脏话、欸。大家都知道日本是一个很有礼貌的国家。所以他们吵架都怎么干掉别人呢？很简单，你可以用 saite 来骂人家下流，或是可以用 kutabari kisama 就是叫人去死吧，或者是 shine aho 就是去死吧，笨蛋。那还有一个大家一定都听过的 bakaro， 对吧？笨蛋野蛮人，或是吵架到后面你快受不了对方了，你就可以用 fusakiruna chikyo， 你这个畜生闹够了没有？日本的脏话真的就那么脏而已。从头到尾没有半句干或是脏东西，连骂人都可以骂得这么有礼貌，全世界大概只剩下日本。最后一个要讲的就是台湾的脏话。我们台湾最重视什么？就是家庭的伦理还有孝道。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脏话很少针对个人，反而比较偏向干掉对方的妈妈。比如说干你娘、干你娘鸡掰、干你老母，还有干破你娘，一听到整个火就起来了。但是呢，也有一种人，不管他怎么骂你干你娘，你也没有理由可以生气。那个人就是你爸，因为他当初如果没有干你娘，你今天也不会坐在这里啊。所以如果下次有机会去你女朋友家拜访的时候，不要再老套的说什么叔叔好啊、阿姨好啊，记得要改口成我的干你杂波干嘞，然后你们就会分手了。千万不要像我一样白痴。除了干掉对方的妈妈之外，台湾脏话最特别的就是连称赞对方的妈妈也能算是一种脏话，像是大家都一定听过的“你娘卡好嘞”。口味比较特别的人也会使用其他的脏话，像是“干您周妈”、“干您阿公”或是“干您阿爸”。也有穿越时空的脏话，像是“干你祖宗十八代”。甚至连水果、动物或是食物都可以当成脏话，比如说香蕉你个拔辣，去你妈的蛋蛋面，塞你娘老拔布，真的是堪称地表最有创意的脏话国家了。这次个人就上到这边了，我是橘若，谢谢收看。想了解更多没有用的情报吗？欢迎大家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橘若的不负责任史地讲座，我们下次见。